经验呐。阿妈，你会塞冰箱吗？冰箱都安尼挤个麻麻麻的啦。我们今天再来比赛，看谁可以塞到不能再塞就是了。游戏规则：双方猜拳决定顺序，之后出对决的食材，只要在10秒钟内放入食材即可过关。只要有一方放不下即可失败哟。游戏开始，来哦，我们要抽卡了哦，好不好？我们看谁先来。剪刀石头布。来先，打输的先哦。我先。来哦，预备，开始来第一个。冰棒，简单呐，你要关得起来才算哦。来，娃娃，鱼哦，鱼，这不会有青啦，那鱼的更加的啦。简单呐，来，再来。馒头可以捏啦。 3颗馒头可以，你给我塞进去哦。你眼睛，牛小排，这个软，哎，这个低等，我跟你讲，旁边哈，这个占用旁边的空间，可以这样插着。利用啊。关起来，来，再来。好啊。气死丝，哎，再干单嘛。气死丝。简单啦。好的，你的。没有，这掉下来是你的问题，我塞进去你的问题。不要再塞好。气死丝，赶快啊！哎，你干嘛拿出来啦？快点啦！我找到了。不能开那么久会融化。看我。虾子。虾子在嘴对哦。不能在这个打开要掉下来哦。游戏规则关进来就算了啦，再来。大魔王开始出现了水饺。开自己剪哦。不要学人精。没有，还没有，关不起来哦。你快关起来。5、4、3、2，谢谢，时间到，你关不起来了啦。你这样东西都融化了，要浪费电。这掉出来是什么？你的鱼，你的虾，你的牛肉。你的问题我关起来了啦。不是，我就关得起来，你关不起来。你输啊，你妈的灰啦。爱灰。他妈妈，你都赖皮。没有，跟你讲哦，其实哈，冰箱这样塞是不太好啦。为什么不好？你看这样塞满满，每一个角落都用得到。没有，那个冰箱哦，你那个空气冷气没有让它流通哦，这样很耗电。那我就有个塞。今天你看，现在台电官网有一个省电专区哦，你看到很多夏季省电的小背包。不管你是要挑节能的家电，还是要挑适合你的冷气冰箱，通通有好的建议哦。我刚才要买冷气，我来参考一下哦。不用参考啦，你是要省电省钱哦。我跟你讲啊，现在有个更赞的方法，什么方法？就是走出来拼经济，少在家里吹冷气。我们出去挑啦，去走啦。个洗刷减肥哦。我嘛行吼，搁行去菜场买到吹冷气就好啊，搁免开钱。保护猫要精打细算啊。